非常高兴的问你们好，我是要武说的大师艾利亚。把荣耀归给父亲的亚亚娃，我也是把荣耀归给亚乌说。我们就是要导致在这个第一课的教训，就是在这个教训为了要传扬给所有的人，我祝福你们要得到要我说的祝福，就是在听中这个教训的时候，那我教你们要一起要听这个正道，一起要关注这个教训。话题就是，那我再问你们好，我是要我说的大师艾利亚，今天来到你的家，我们的教训的就是第一课的教训。我希望就是在你们在家里的时候都是非常高兴的听这个教训，就是父亲的亚亚娃的名字是第一件事，就是这位亚伯兰的上帝，他就是希伯来人，他生了以实玛利和以撒，然后呢，这位上帝就是对以色列的以路为就是意思就是上帝对他们的以色列的语言，他就宣布说道，在以撒的后代才能认识他，就是他要跟着这个后代同在。我们先不说这个话题，我们先要研究他叫什么名字，然后就是我们要研究谁都是认识的，我们都已经知道这个要认识大的人，就是在摩西，有些人是摩西，他们伊斯兰教就是说摩萨。那我们就是一起研究亚伯兰所说的一切话，摩西所说的一切话，关于这个名字。但是我们先看这个日记这位亚伯兰的所存在的是哪一年的？而这个摩西所存在是哪一年的？因为这位父子俩就求告的名字，因为这摩西就是在他的后代可能是在第五代，就这位摩西就是第五代假如说当代的年寿就是100年的就去世了，那这位摩西就是在第五代。那我们就是要一起要看这个历史这位亚伯兰的存在和摩西的存在是在哪一年的？因为他们先与这位上帝同在，他们先求告这个上帝的名字。那我们一起研究他所存在的是哪一年？他们的历史上是在哪本书上写的？就是因为这个就是以色列的书卷的。这个就是在公元2000年的2000年前的那我们就是就根据那些教授的想法，按照那个所在的情况，就是这亚伯兰的存在是在哪一年的，所以我们要一起要查考，请稍微等一下，我们就说慢慢来吧。
我给你们的慢慢的解释，你们就可以牢记就是这个但是在我先要跟你们讲，这位亚伯拉罕，他是第一个要与这位上帝同在。我都已经把那个日期就是在公元的1800年以前的，我们要先找这个历史，因为他所存在就在公元的2000年的，摩西的存在就是在公元的1500年前的，这个历史就是按证据的按旧的历史。这位亚伯拉罕他是第一求告这个上帝的名字，因为他的身份是希伯来，他是以色列人的，因为这是以色列人的都是被他所生的。那我们先看看这个历史，因为我们必须按照这个历史的过程来查考，你们就能看到这位亚伯拉罕就是在很久以前的历史摩西在很久以前的历史，这位父子俩，他们父子俩一起求告这位上帝，我们就研究他们所求告的是谁。我们都知道他们所求告的就是亚法，在那个摩西的时候就是要成为亚法这个就那个名字多难坚持就难学，他就不爱犯罪，他不爱行恶的人，这个就按照那个以赛亚书第59章第1到2节。就是亚法的膀臂并非缩短，不能拯救以赛亚的上帝就是也是亚伯拉罕的上帝，因为他们都是以色列人的。我说的就是以色列的历史，因为亚伯拉罕就是以色列的祖先的以色列人跟真的与他同在。所以我们就是要通过以色列的书卷了，才能认识亚伯拉罕的历史，不需要其他的书那里。那我们就是要查考一下亚伯拉罕的真的上帝的名字是什么。那我们就是要大概证明是不是这个亚法。那我们今天就来证明的。因为除了亚伯拉罕、摩西，就是没有任何人认识这位上帝。摩西就是摩西，有些他们伊斯兰教就是叫他摩萨，他也求告这个名字亚法。我们都要把这一切都要一个一个要研究因为我们必须要我们说到摩西，因为我们必须那个亚伯拉罕的后代是谁，上帝的话是去哪儿，他从那个亚伯拉罕的然后就去哪儿，你们都看到就是按照他所说的话，就是他要跟着亚伯拉罕，然后就跟着摩西，要认识这个历史都是他们以色列人的，因为关于亚伯拉罕的历史都是由摩西当作家，就是他的子孙，然后他来写他的历史，然后就到这个亚法这个名字。那我们就来证明一下，如果有那个拉鲁斯，这个拉鲁斯就是一种的维基百科有那些研究者话，因为你要不研究，就是有知道要能够知道这个亚伯拉罕的存在是已经很久以前的，因为这个上面都有那个亚伯拉罕，这个就是有那个有写到百科亚伯拉罕百科就是我们说的就关于亚伯拉罕的历史Donc cet article fait partie du dossier consacré au judaïsme. 就是他们犹太的有这位上帝呢，他就是那个犹太人的祖先。那我们就是要看一下这个亚伯拉罕所存在的是在哪一年的。那这边说的就是 Patriarche des Hébreux,
dans l'année moins 这个就是在公元的公元的就是在公元的1800年的，就是在亚伯兰所存在的，但是犹太的祖先以色列的祖先在公元的1900年以前的，有些是非常明确的。因为有些是非常在这个另外就是他说是在公元的1912年前的，我们都看就在 dans le calendrier hébraïque, la tradition juive s'appuie sur le Midrash Seder Olam Rabbah qui fixe la naissance du patriarche en l'année 1948 après la création, soit 1802 avant l'ère chrétienne. 就在公元的纪元，在公元的1912的年前的这个情况，我们都看到这个那好吧。因为我说的就是我在看这个图片的，不是在你们家的图片的图片了。那这个就按照那个拉鲁斯百科的宣布都说，亚伯拉罕的存在就在公元的1900年前的，就是说没有比他先的。那他所求告的自己的上帝是什么？因为这个数据是属犹太的。那这位摩西的五经就是摩西爷爷所记载的书卷的，在这个书卷有亚伯拉罕的历史，因为它是存在在公元的2000年前的。那我们就是要借着这个历史，因为它是个古老。除了他们犹太人有没有那个古老的书卷的，其他的书都在后面。如果我们提到那个伊斯兰教的书卷，它是在公元的600年，就在后面的就在那个最后的先知，就是以色列的先知，因为最后的以色列的先知他叫亚乌刷。就是以色列的最后的先知就是亚乌刷，他就是要把他在公元的纪元的，他们就是有人把他的名字改为耶稣，他不是真的上帝，不是以色列的上帝，乃是希腊的上帝，是他们自己改这个名字，他不是以色列的上帝。在这个公元纪元的后面的伊斯兰教才能存在，所以这个就是他们是太在后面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找那个在那个本命那里，我们都看到在公元的2000年的，如果你有查考，你都能查考，都是在公元的1900年前的。我想说的就是它是最古老的。如果你想要查考，你可以查考，因为这边都有有些就是在公元的1912年前的。如果你想要研究，因为这个都可以，我们可以查考，但是我们的目的不是为了查考这个，但是它是最老的。这个都是我们都不会抗拒拥有最老的书卷的，就是还是摩西爷爷的，就是摩沙或者摩西，这位亚伯拉罕，然后就他是他们的爷爷，后面的就是有摩西，或者是他们英国人就是摩西。他们伊斯兰教就是叫他摩萨，
它的存在就是在公元的1500年的，我们先查考一下这个摩西的出生的日期呀，我们都接着这个就能查考在这个圣经上面，它就是叫摩西。人家摩西就是犹大人的名字，我们在这边就能看到，就是我们在开始在看的时候就是说， Moïse qui selon la Torah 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说的 a vécu 120 ans, serait né en 1560 avant l'ère commune. 就是说那些教授在研究的时候就是研究什么来着？要查考那些日期就说摩西的存在就是在公元的1500年的以前的，这个就是我们都没有给比他先连那个伊斯兰教的书卷都在后面的才发现的。那么就是17年的，就是说我对你们所说的都是真的，我没有自己讲，没有自己讲。这位摩西爷爷就是在公元的1500年以前的，就在公元的纪元前，我们再找另外一个，因为这个是不详细的讲，这个就是我们刚才念的，我们再要找别的。我们还没有找着，因为我想给你证明，就是在这个日子的我给你讲的，就是摩西所出生的日期。这个是有一个，就是按照根据研究之后，你们也可以查考因为这个就是在按照他们所研究，这个我也没有找不到就是 Portrait de Moïse, nom Moïse ben Amram de la tribu de Lévi. 他就是利未的子孙，他出生的就是在出生就是在1500年的，就是这位摩西，这位亚伯拉罕都是在从前那里，他的爷爷就是在公元1900年的前，他的子孙就是在1500年的前。那这个因为在后面就是有接着那个以色列的儿女被掳去到埃及哪里。因为在公元的1800年的，或者是公元1700年的以前，有减去250年的500年的，那就是要在400年的左右因为要真正的出生的日子，可能我们想说的就在最老的。那这个就是能说明的，他们是最老的，所以没有真的日子或者是真的名字这个是写在摩西的五经，这个犹太的书卷就叫做摩西的五经，因为他们觉得古老的书卷的关于亚伯兰的历史。就是亚伯兰的所写的，摩西的所写的，因为真把他的历史写上去，就说有些摩西的，我们都看到他们是最老的
如果我们来研究下那个关于呢伊斯兰教的书卷，我们都看到在公元的600年的就在后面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查考真理，因为这个就是拯救拯救就是我们用各种的办法，用上面的办法来拯救所以我们就一起要查考，我不是我自己讲的。在这里我就要宣布它是哪一年的，就是伊斯兰教的，要是哪一年的出版，那我们你这个都是没有说这个是错的，不会有人再说错的，所有的情况都。Il est composé des révélations faites par Dieu au prophète Mohammed par l'intermédiaire de l'archange Gabriel entre plus 612 et 632. Il est l'acte constitutif de l'islam et sa référence absolue. 在这里我们都就看到了伊斯兰教的书卷的就是有马后麦德就在那个伊斯兰教的经bài就在公元的612年的。因为我都把这个就是那个古兰经所著的那一年，这个有一种的说明。Quand est sorti le Coran, les plus anciennes versions complètes du Coran dateraient du 9e siècle. 9e siècle, des fragments très rares pourraient remonter à la fin du 7e siècle ou du début du 8e siècle. 在这里就是说，在公元的600年的，想说的就是在公元的600年的，他是古兰经的作家的，因为就是我们在一起在前面看到，就是这些都是他们的作家，在公元的634年的，这个都是在后面的。但是那个创始人的，我们都是在以前看到，就是那位穆罕默德先知，就是他是那个古兰经的作家的，因为他就是那个定世加巴里定世就在公元的612年的公元的634年。那这个就是说我们借着这些所说的情况，我们伊斯兰教也说是有这个就是要教导亚伯拉罕，因为大家都说他是要生了伊什玛利或者是摩西，不是是摩西。那因为亚伯拉罕生了以撒和伊什玛利亚，所以我们就是要研究那个本命就是摩西所求告，亚伯拉罕所求告，那亚伯拉罕的上帝是谁？我们一起要研究，就要借着摩西的五经。这个摩西的五经是什么书就是要最老的书是摩西所写的书。这个摩西所写的那么亚伯拉罕的历史都在里面，摩西的历史都写在上面，以色列的历史都在下面，就关于上帝的历史都在上面。所以你要信摩西的时候，那我们必须要看那个因为
他就是在公元的公元的1800年以前的，都是按照那个我们不会那个准确的，不说是准确的日子是什么，但是我们要查考是最老的是谁，因为准确的日子应该不会知道，但是那本书最老的书。因为我们要接着这个最老的书才能认识真理啊，所以按照给你们所说的，那我们就是要靠着这个犹太的书卷的，就是这个摩西的五经。我们先看一下这边呢有没有摩西的五经我都给你们这个方法，为了查看真理啊，你可以查考。这个是维基百科的关于摩西的五经。Le Sefer Torah en hébreu, livre du Torah, ou plus exactement, rouleau du Torah en pluriel, Sifrei Torah, est une copie manuscrite de la Torah ou Pentateuch, le livre le plus saint et révéré du judaïsme. 在这里他就说了，这个摩西的五经就是犹太的最老的书，因为他在这个情况下说的就是按照这边所写的，在里面，在这个书里面就是有摩西所写的这个Pentateuch，就是摩西的五经在。Production d'un Sefer Torah, selon la loi juive, un Sefer Torah ou Sifrei Torah est une copie du texte hébreu des 5 livres de Moïse. C'est le Pentateuch. 那么在这里就是摩西的五经，就是那本5本书是摩西所写的书，因为摩西的五经就是有摩西所写的，就在公元的1300年的以前，它是最老的书啊。那这个就很清楚，如果我们要想知道亚伯拉罕的上帝的名是谁，那我们必须按照这个犹太的摩西的五经，我们这边有这本书，所以我们就一起查看是不是亚伯拉罕真的有求告这位上帝，亚伯拉罕所求告的名字是什么？所以在后面都不能说了算的，因为我们已经要看到那个本名，那我们就跟着那个本名的。因为真正的真上帝的名字就是我们就跟着要亚伯拉罕的和摩西怎么求告，根据摩西的五经，因为摩西的五经是由摩西来写的，就是那个贝塔多就在这边摩西的五经就叫做贝塔多，就是在这个下面有打那个蓝色的括号。因为这个贝塔多就是摩西所写的，就是那个第五本书，就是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记、申命记，这个就是摩西所写的书。这关于那个亚伯拉罕就在那个创世纪啊。那我们就是我要亚伯拉罕关于这个上帝是怎么说呢？他所求告的是谁？按照那个犹太的书卷，我在这边这个是没有侮辱任何人的，因为以利亚他就是为了拯救，为了率领
人要转过来到真正的上帝，为了拯救的上帝，不爱犯罪。因为亚伯拉罕的上帝的目的就是为了叫人从那个罪里面要救出来，然后就是叫人的要完全的人，就是说要叫人的要完全的。而这位亚伯拉罕我所传给你的就是亚耶法。我们所研究的人跟随大的时候，就是要成为完全的。这位在跟你说话的时候是完全人的。在这个第9章是第一个，所以我跟你们讲，我们要跟随这位亚伯拉罕的上帝。因为凡跟随大的人都是要成为要完全的，因为这位上帝是完全的上帝啊。因为他已经说过了，我不要跟那些犯罪的同在，他就不需要跟那些犯罪的人同在。那一俩在要教你这个教训，为了要了率领您不要再犯罪。因为在这个第9章有许多的人要跟着一来就不再犯罪。这亚伯拉罕的上帝，我跟你讲，他就不爱犯罪。为了这个以赛亚先知就说，这位上帝就不定那些犯罪的祷告，他不定那些不完全的祷告。我们这些话对我们要讲下去啊，然后就给你们的证明，所有的人都有犯罪即使有人在说我们不犯罪，却你们都犯罪，不犯罪，就是在求告亚伯拉罕的上帝亚耶法。我们也来查看摩西的话，关于这个亚伯拉罕的上帝他是怎么说。我们先用那个马达加斯的圣经的来念。我们先查考一下。我们就是要一起要寻找一下，在创世纪第12章第8节，我先用马达加斯的圣经的来念然后就用希伯来从那里他又加到伯特利东边的城，这大正邦，西边的是伯特利东边的是爱。他在那里又为亚耶法筑了一座坛，求告亚法的名。这边说的就是亚伯拉罕，就是亚伯拉罕求告亚法的名。这是第一个，在创世纪第13章第4节，也是他此行的出坛的地方。他又在那里求告亚法的名，就是亚伯拉罕求告这个上帝亚耶法的名。那我们就接着那个犹太的语音的，因为你说这个你刚才读念的是马达加斯的圣经的，我们就是要一起要念犹太的，就是在摩西的五经的圣经。我们来念那个刚才那个创世纪第13章第4节，应该是第13章第4节。这个第一个就对我们就足够了。我们在这里就看到这个名字亚法这边就是那个希伯来字这个希伯来的字，这个就是那个亚法。我先把它解读，这个就让你们能看到，我把它解读下来，然后就是分享给你们，你们就会看到，这个就是什么来着？这个就是亚法。在这里我们把它画红色的吧。这个亚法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的名，有的黑法黑，这个就是大的名。
我们在下面会用绿色的来画。这个是写的不太清楚，但是这个是没关系的。这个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那这个要念的时候，就是我们把它拉到往下。那这个希伯来的名字，这个前面是有的，第二个是黑，这个的，然后接着就是法瓦。这个念的时候就是亚法。大的名字就是我们念起来的时候就是亚法。我在跟你们用一种的语言给你们的要解释。我们那个最好就是要通过那个摩西爷爷的，因为摩西先要求告这个名字。那他是怎么求告这个？那我们就要先调到摩西那里。因为亚伯拉罕求告这个上帝的名字，摩西求告，那我们来，这个就是那个亚法。我跟你们讲，这边呢就是那个这个就是这个关于这个名字就引起辩论，这个是到底是怎么念的？那我们就是研究一下这个是怎么念的，就是要能掌握念这个名字的时候，就是能除掉它的罪孽。那这亚法，这个念的时候，就是这个就是那个念那个读法。读法的时候就跟我过了以后就跟你们讲这个是怎么读，有的也h v 然后就是那你说你是怎么念的？我就是我原来就是在这里念的，因为有的人的读法就是从右边到左边的。那念起来的时候就是亚法。我过了以后一定要给你们教，所以我们先看这个图片吧。那这个最我们来正常的念的就是亚法。那您说这边看到就是好像是 W， 所以在那个中间这个位置没有这个是怎么回事啊？这个问题你们都想提起来了，这个是怎么念的？因为在这个亚法这个就没有存在呀。那我跟你讲，我们都必须要一个一个都要解释。我们先把它放进去，然后就是我们一起查看了。我们先要去那个摩西那里，然后就要到这个亚伯拉罕的爷爷的这个话。我们先去那个摩西那里，我们看到那个要看到摩西怎么说的，然后我们只能读这个，能念这个。刚才那个亚法是怎么念的？我们来念摩西的书卷。在出埃及记我先把这个创世纪在希伯来是怎么说？就是变了是，我们先在出埃及记在希伯来是怎么说？就是沙漠，这个沙漠就在希伯来。在其他的国家的语言，在英语是出埃及记在这边就是摩西求告他的上帝，就在第15章第2节我们就看到刚才那个字就是那个有的，我一边要教你们怎么念这个希伯来的读法，一边这位亚伯拉罕的上帝他是到底是怎么教？那这个你不要担心，你一会你只能掌握能掌握这个就是它的鼻音。这个
我们就是来这个也是指的是谁？指的是谁？因为这个亚就是亚伯兰的上帝，你把大荣耀归给这个，归给亚，这个亚就是亚伯兰所求告的，我要直接把这个他所求告的，那这个是咱们念的，这个是我们刚才念过了。其实我们从这边开始念的，这个是为了让你们的要看得明白，这就是亚伯兰的上帝有的和黑。那他是怎么念的？那我们先把它要放进去，先放进去，然后我们再重复念一遍的。这个字是怎么念的？念的时候就是在这里，就是这个呀。我把它解读，然后再给你们的重复说一遍了。我就说慢慢的给你们解释，为了让你们能听得明白，这个读法就是这个，所以这个不要改呀。你要看到这个字，这个有的和要念出来的时候就是呀。那我们就把它先放进去啊。这个指的是说我在用这个黑板来写，因为在教训你们，我们都看到这个字啊，然后在英语啊，你们过来以后就用英语来念的，这个就是有的，然后就是黑 vav 黑。那您说你怎么认识这个名字？因为这个就是名字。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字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个字我们看到了，这个字念的时候就是呀，就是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个字是要念的时候就是呀，就是按照我们刚才念的。那好吧，因为我们看到这个字，这个要的，然后就是黑，念的时候就是呀，所以啊，要念这个地要念的时候啊，就是要的黑，我们把它念出来的时候就是呀，就这样，这个好不好？我们想把它解读啊，就是你在家里牢记的时候，牢记的时候，因为我们在那个摩西爷爷要念这个字的时候，就是要念的是呀，所以这个就不要发生到错误啊，所以这个没有任何人可以抗拒啊。因为我们刚才看到那个呀，摩西爷爷就是要念的呀，所以我希望就是没有人在抗拒啊。我先把它解读啊，然后放进去，因为这个都已经解释完了这个是呀，那大就然后这个第二个是咱们念的。这个那第二是什么？这个就是那个第二，我要直接先把这个给你们的解释，然后就把这个全名的要一起念的。呀是我的力量，我的诗歌，也成我的拯救，这是我的神。我要赞美他，就是这个呀，这位呀，就是有大人的上帝，他叫呀，这个是非常清楚，就是有的黑。这位就是上帝爱了，就是爱了的意思，就是上帝对犹大人来说，他们的上帝就是呀，有的和。这个是很清楚了，这个我不需要再引起辩论，因为摩西爷爷就已经说得清楚，这个念法的就是呀，那我们再重复要重复到这是在哪？还是在这里？就是我们在那个第二个一段，
我们都看到这个自由的和黑，这他在这边写了是亚威，就我们刚才看到了，在这个按照这个拼音不是亚威，这个定住脚就弄错了，因为他们说亚威，却在这个拼音上面就是念的时候就是亚法，我们想把它解读，有些人说是亚娃不是亚娃，那我们就是一起念的，因为这方面是错了，因为这个真的念法这个念法这个读法。那这个是就按照给你们教训，这个就是那个字就是在这里要把它写拼音的时候就在它的身边的，这个前面我们都已经看到了，它是要念法是牙。那这个第二个，这个最后的这个第二个是怎么念的？因为他们的念的时候就从右边到左边的，那这个法文是怎么写的？这个法文，那这个是怎么念的？怎么念？那他们的念法，按照他们的念法就是 W R I S， 那这个就是他们就说是哇。这个不是乃是法，对他们的犹大人就是要念的时候就是法，那么你只要念下，就是哪里对那个犹大人看到这个要念的W的时候就是非，那我们就是用那个百科一种的百科来研究，所以我们必须要查看这个情况了。我先把它放进去我们就来查考这个百科，这个百科就是说这个要念的时候就说法。我先要查考一下这个是犹太的语音这个 W 对犹大人是怎么念的，那个就是他们犹大人真的要调整他们的读法，因为对于犹大人来说 W 就是 Vav 或者是 V， 我们要通过这个来查看，你们可以放在屏幕上面的。这个是维基百科这个维基百科就是那些要全世界的教授要关于这个语言字母数字，那对他们来说这个 W 是怎么念法，因为这个都是在公元的200年前的，就是那些摩西，就是那些犹太的作家，这个就是他们的作家，这些作家者他们在公元200年前的，他们就宣布说到，就是在公元的纪元 BC， 就是在公元的纪元前，就是公元的200年的，那所有的犹大人就宣布了说，他们的这个 W 他们的念法不是无，乃是非。因为这个语言就是属于他们，所以轮不到你其他的国家来说，因为他们的有自己的文化这个就是我刚才给你讲，这个就是 Vav 在希伯来的语言的，然后你要念这个希伯来的时候，就能看到以利亚所说的都是真的。这个就是那个Vav是希伯来语，我们在上面都就看到了。Israël, discussion that follows part on the pronunciation of modern standard Israël hébreu. 这个就是个
纠正的希伯来的语言的因为原来弄错了，所以他们就来纠正的就关于发音的，就是按照那个现代的希伯来的语言，希伯来要跟着他们的读音像以利亚的就不一样，就是说要这个念法是这样的，就不再犯罪，要成为完全的人，不再犯罪，因为人是证明的，那个人是证明的之后，你就不再犯罪，这就是那个娃娃这个字。这个法我们都这个字我们都在这里看到，这个法。这个写法的时候，念法的时候就是法，就是说念法的时候就是非，因为他在这边就是要记得你这个发音发音的就是像那个欧洲人的一样的，因为欧洲人看到这个 for 就是一个非这个字母因为这个法在按照那个希伯来按照亚伯拉罕摩西的念法，就是法不是像其他人所念的，因为是个非。这个是第一个，我们在通过一种的百科，是一种的百科，因为我们都看到这个是个百科。百科我们都在这上面都看到是百科的.org 这个就是要按照那个希伯来的字母，我们都看到一种的百科全书一个百科全书，这个还有一种的百科全书，这个是在公元200年前的，他们也分布在就在那个希伯来就是说这个要读这个希伯来，这个是希伯来的字母在上面都有百科全书的.org， 我们都看到这个是犹太的语言的希伯来的字母，我们在下面就看到，就在公元200年前的，那我们有研究当的是怎么念的，这个非这个字母是怎么念的，那我们一起看，按照他们的语言，他们就说这个是法非。那这个是怎么写的，怎么念的？非念的时候就是非写得很清楚，那我们在上面就是那个读音就是打那个音调，就是你要念这个时候就是而不是乃是因为大多在这边都把那个读音写到这边，就这个非写得很清楚了。我希望你们都能看到了。这个非就是那个 vav 的读音，然后就这个是那个 vav 这个读音就是你的嘴巴、你的舌头来念的时候，按照那个百科全书就是非，所以这个就是没有任何人能抗拒因为这个就是要念的时候就是非。我们就是我们以前已经看到这个希伯来字，因为我们已经把它解读我们在解读之前我刚才给你们教训的，我想把它写下来，所以我们把这些先擦掉了，然后我们再重复写拿来吧。这个就是那个第一有的黑这个对犹大人的念法，就是这个第一个我就把它写在下面这个念法就是这个就是说就是要简单的给你们解释
因为然后就我们来把那正常的来写，就是要改为呀。那这个好吧，这个是你们听明白了吗？这个是摩西爷爷所教告的名字，所以你不要抗拒。你看到这个字的时候，就是摩西爷爷就是要说的是呀。我们先把它解读，然后你们就待会就会能看到它。这个就是呀，我们再拿一个读遍了，就是我们刚才写的时候重复写。我们先把这个要的嘿 vav 嘿，那这个是怎么念的？我们都看到就是他们也不留念的时候就是WRH 都因为这个是在那个拼音所写的，那他们希伯来人就要强调这个为的念法，我们绿色的。他说这个念的时候就是为，所以我们念大的时候就是就改为 VRH 就是说这个念法就是法。然后我们就用那个红色的，因为我们从左边到右边，我们读的时候从左边到右边的，那我们把它合起来，因为他们希伯来人说这个念的时候就是法，那他们希伯来人说一个呀，我们把它合起来的时候就是呀法加起来，那我们用黄色的来写，第一个就是呀，有的和VRH，这个就是亚法摩西所教告的，就是亚法。我们都看到那个希伯来的四个字，就是希伯来有指的犹大的上帝，但是亚伯兰的上帝，因为亚伯兰就告这个亚法的名，就是犹大黑法黑，对希伯来人来说念的时候就是亚法，所以其他的国家就不需要把它改了，因为这个是亚伯兰所求告，摩西所求告，叫人不再犯罪，叫人完全打叫亚法。如果你想要有主动的罪孽，不想要下地狱那你要听出这位亚伯兰的上帝，因为这个有亚伯兰有求告他，有摩西求告他，这个就是他们父子俩所求告的上帝所以我们先把它牢记。那我们要重复在希伯来字出埃及记第13章第3节。这个希伯来就是这个是亚法。我们也看到这个是怎么念的。我们就看到这个是因为这是那些天主教，因为他们把它改为亚威，所以这个名词不存在，所以在他们自己的圣经上面把这个亚威已经去掉了。我用马达加斯的语言来翻译亚法是正式，它就是个正式的，但是大的名是亚法，这一切都这个亚非这个耶和华都是那个罗马天主教，因为这个要翻译着就是罗马天主教，全这个本名就是就这个是个拼音
宾音，这不是鸡犬的宾的，所以我要把它鸡犬的对犹大人就是这个是证明的，就是亚法是真实大的名是亚法。你们都看到，连他们罗马天主教都搞错了，新基督教都弄错了，他们叫耶和华，所以结果他们都是要犯罪啊。所以我不知道你们所教告是谁，所以你要自身要自身机遇吧，你们就把你们的书要翻译吧，要翻译找，因为亚伯兰所求告，摩西所求告，这位上帝禁止大人都不再犯罪。亚伯兰所求告就是亚法，还有这个有的黑就是亚，所以这位亚伯兰的上帝就是亚法，凡求告这个名字的人都已经就成为完全人，不再犯罪。这是上帝的目的地，就是叫人不再犯罪，要成为完全有永生的，要得到永生。你在听我的时候，你应该有考虑，你还是要服侍，要加上帝，你仍然的要敬拜加上帝所以我把为了这个，我就把那个日子宣布给你们定了。那你们要看一下你们所求告是谁。对亚伯拉罕我都颁布的日期，关于摩西我都颁布的日期，所以你们所求告的这都是假的。因为对那些伊斯兰教，他们是公元600年的才能出这个名字。那我们就当敬拜的时候，我们就求告是谁，那我给你个回答，要重复到本命那里，你不再犯罪，你就是要成为完全的人。那么今天的教训就是到这里，就是要研究亚伯拉的真名的上帝是谁，因为除了这个名字都是假的。那这个就是很清楚因为亚伯拉的上帝就是亚法。以赛亚有求告了这个名，在以赛亚应该是在24章第4节，应该是26章还是26节，我没记得好清楚以赛亚书就是以赛亚先知真的求告这个名字，我想应该是在这儿。以赛亚26章第4，以赛亚第26章第4节，我们一起念吧。以赛亚书第26章第4节，这边按照那个拼读音以赛亚书第26章第4节，在摩西的五经，我们念的就是摩西的五经，它就是在这儿。这就是犹太的字，所以我们不要浪费时间，你这边读那个拼，所以我们直接读这个拼吧。这个都是要一起念的，就是亚法写的很清楚就是亚法的真名就是亚法，这个都可以都在一起，我们都要一起看到。我想他的名字就是亚法，我们一起看到，我们再看一次。这个就是这个就是然后就是这个亚法这个真的写，这个就不好稍等一下，我们搞错了，我们先把它放进去，这个就是那个字，就你们都看到了上面就是就在这个中间这个位置，因为他们从右边到左边的念，这个就是亚法都要
拍理好，我先把它截图，然后给你们恐怕你们说我们看不见了，因为真的大真名就是哑法，这个就是哑，这个就是哑，然后就是接着就是这个哑法。你们都看到因为他的名字就是哑法，因为这是亚伯拉罕的真名的上帝，他叫哑法。我希望亚伯拉罕的上帝就是摩西所求告的那位上帝，以俩在这里要给你们这个解释，就是有他的名字，叫人不要叫人的成为完全，叫人不再犯罪，就是不再犯罪了。这个名字就是叫亚法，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你不求告这个名字，那你所求告的都是假的，你所求告的都假的，你被迷惑了。以俩都是借着爱来教你们，呼叫你们要关注这个亚伯拉罕的上帝，因为他是真的拯救者。亚伯拉罕摩西爷爷求告他的时候，就是在公元的1800年的以前，没有比他先求告。伊斯兰教就在后面的，在最后面的，最有代的书卷摩西的物件，都是在公元于1500年前的。它是最老的，因为这是最老的，所以给你讲，这个是不可抗拒的道。所以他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摩西的上帝，因为他们要求告这个上帝，就是要用，就是要用亚法求告。那么我再补一下这个道，这个就是让你们的能听得非常非常明白。那我们先用这个马达加斯的语言，然后就是来就在创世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创世纪21章23节。创世纪第21章就是有记着，我给你要补一下，我们要接着这个经文，我们就跟他看到他真的有求告他的上帝就是亚法。那他又去哪儿？第21章23节，我们的就是来念的就是21章第33章。你在牢记的时候实在不好意思，因为其实就是33章不是23节。这个就是那个字呀，这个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写在中间，就是有的发音。这个就是那个希伯来的字母，我们都在创世纪21章第33节。不好意思，因为这个就是亚法这个名字，就是亚伯兰真的要求告这个亚法这个名字，我们来英语来念。因为亚伯拉罕在别是巴，在上一的垂石榴树，又在那里求告上帝的名字，就是说他要求告上帝的名字。我们在这边都看到，就是亚伯拉罕他真的求告。我都给你们的3个经文。创世纪第12章，创世纪第13章，这个是创世纪第21章第30节。他真的求告这个上帝的名字就是亚法。那亚
亚伯拉罕的上帝就在公元的1800年前的，那他所求告的上帝的名字就是亚法，如果不是这个名字，你就是假的，所以你有人错了吧？因为这个是为什么？这个成就，这个想要你要得到这个成就，这个是没有别的意思。如果你的灵魂想要得到成就，那就赶快吧，因为那些人想要得到成就，就是要尽你们的定这个正道，因为以俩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成就呀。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就是要一起要研究接着是什么，因为你要听从这亚伯兰的上帝的道，那然后这个亚伯兰的上帝他是去哪儿？要祝福，应该要听从谁？那我们在接下来的教训一起研究，应该是明天或者是后天的。那我们就是要一起要看到接着是什么亚伯兰的上帝是他去哪儿？谁要带这个正道？这位上帝是在哪儿？这位亚伯兰的上帝是要与谁同在？我们都已经知道，他是要跟着摩西，在我们当代的时候，他是在哪？在我们现代的时候在哪里？能寻找他？他现在与以利亚同在。到这边的时候，那我们就慢慢来的要查考真理啊！因为我们今天就看到亚伯兰有个上帝，他所求告的是亚法。摩西也是这样的，因为在亚伯拉罕的时候是亚法，在摩西的时候就求告他亚法先知们都是要求告他亚法，所以要祝你们要得到耶和华的祝福，因为这个是对所有的全世界的拯救不管是犹太人，是越南人，是中国人，是非洲人，这个拯救是属于给大家。以利亚来的目的就是为了拯救，为了想要得到拯救不会再不想再被魔鬼迷惑，我们的拯救到了，所以我们不要害怕，因为这位亚法的上帝是活着，他差遣以利亚为了代替他。那请你来到父亲亚法，为了就是你为了拯救你的以利亚的道，就是到这边到这里，荣耀归给父亲亚法，荣耀也归给他所带来的救活的先知。我们关于这个救活的先知，我们要说他的话题，他叫亚乌刷。这位亚乌刷他是谁？因为我们就是到他哪里关于父亲亚法所说的话是什么？这位亚伯兰的上帝的话是什么？因为目的地就是为了从那个罪里面能救出来。你所亲眼看见的就是以利亚，他不再犯罪，他是完全的人，因为他是跟着父亲亚法。那我请你要跟随他，荣耀归给父亲亚法，我们一起祷告吧。非常感谢您的父亲亚法，多亏你这个道，你所赐给这个道，因为你所赐这个道真是拯救。为了叫所有的人要想一想要去哪，以利亚要向您要求别让魔鬼在害他们，因为已经许多人都率领他们到下地那里，请拯救他们。这是以利亚向您所有的要求，为了拯救他们，能听到那位救活的先知，那位最后的先知的声音，大叫亚乌刷，亲爱的父亲亚法，请要把到荣耀将生出来。我奉你的名字，亚乌刷做了这一切的祷告，阿门。那我祝你们能得到亚乌刷的祝福，我们下一个的教训再见。